1000万还给你了。哪来这么多钱？这个你不用管。谁呀？是我，妮妮，我回来了。你不是住在林天乐家吗？怎么搬这儿了？住人家家不太方便嘛，我自己这样比较自由一点。你们又吵架了吧？连我都不说。我们俩分手了。林天乐的对你不好。妮妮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没事儿，你不用替我操心。我那个，行，你不说，我去找林天乐。如果他欺负你，我不会放过他。我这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不是他的问题。是我爸爸欠了他们家1000万。我爸来找我商量的时候，被天乐听见了。他以为我是因为钱跟他在一块的。林天乐，他竟然连最基本的信任都不给你。他不是说他爱你吗？你跟他朝夕相处，你是什么人他不明白。妮妮，我之前就劝过你，林天乐不适合你。现在看来，他根本就配不上你。我希望你不要再为他难过了。他想误会，就让他误会。叔叔的钱的事儿，我会想办法。我这次回来就不走了。妮妮，有我在。谢谢。行，你早点休息，我明天再来看你。别担心，我先走了。喂，给我准备1000万的支票。对。没有咖啡，喝点白水吧，健康。说吧，一早过来找我干嘛呀？给你带来一个惊喜。还惊喜呢？怎么给我带了1000万啊？这钱你拿着吧。不，你干嘛呀？我跟你开个玩笑的，赶紧拿走拿走。
妮妮，这是1000万，你拿去还给林天乐。钱的事儿你不用纠结了。莫哲，我刚真的只是跟你开个玩笑。这钱我怎么可能拿呢？我不可能要啊！而且我爸现在住在你们家，我已经很感谢你了。钱拿走吧，我不会要的啊。你为什么不能要？咱俩认识这么多年，你找我借什么我都会给你，你跟我客气吗？朋友，我跟你说我的处境，我不是希望你来同情我或者帮助我，我是觉得咱俩是哥们儿，我心里不舒服，就想跟你说一说。我觉得你了解我，相信我，这就够了。你把我当朋友吗？你把我当朋友就不应该用钱来衡量我们的关系。妮妮啊，其实我在国外这段时间，经常想起咱们小时候的事儿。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同班同学，我的个儿还没你高呢，所以经常被那帮男同学欺负。但是，是谁跟个女汉子一样挡在我前面，指着鼻子跟人家骂，还跟人动手打架？我把你当朋友，我希望你也把我当朋友。我帮你是因为你是我哥们儿，我帮你是应该的。那我也是你朋友啊。梅叔叔现在这个情况，的确需要1000万。你有第2个办法吗？所以我觉得这个钱我出是最合适的。而且抛开你不说，叔叔跟阿姨从小就很照顾我，在我心里，他们就是我的家人。我拿钱出来帮我的家人，理所应当。这样，你还是觉得别扭的话，这个钱就当是我借给你的，你以后赚了钱慢慢还我，好不好？如果你这样还不收，那我觉得你就真的没把我当朋友。我现在能力有限，所以一下子还1000万，我可能一下子拿不出来这么多。梅兰妮啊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没有自信了？你在我心里和在人民群众心里，那是上海新晋的天才级别的钻石设计师啊！你以后肯定前途无量，不可能这点钱都还不上。而且我借给你这笔钱还有一个原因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是因为我了解你，我知道你心里觉得欠林天乐一个尊严。你觉得这1000万重要，还是你的尊严重要？那这钱算是你先借给我的，我一会儿给你写个欠条，可不可以分期付款啊？可以，傻了吧唧的。谢谢。没关系。1000万还给你了。哪来这么多钱？这个你不用管。莫哲，啊？莫哲给你这么多钱，你们有这么熟吗？为什么这么大方呢？这钱是我找他借的，钱我已经还给你了，我不欠你的，咱们两清。这个钱我不会要，我没打算让你爸还，我已让公司撤诉了。
我必须还给你。我不想在你的眼里，我永远是不明不白的。我欠莫哲的钱，我可以干干净净的欠的，欠你的不行，容易被怀疑。我不希望我被人误会，你用不着怀疑我。那天晚上是我太冲动了，我说了好多伤害你的话，我给你道过歉。用不着道歉。出了这么多事儿，彼此冷静一下，这样也挺好的。我就不相信莫哲会平白无故的借给你这么多钱。好，你欠他也是欠，欠我也是欠，你先欠着我的行不行？你不要把每个人都想得这么复杂，行不行？这钱我以后会好好还给莫哲，你拿着吧。这钱我不会要。